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潘晓云，下面给大家喊首麦，希望你们能够喜欢。来，绿帽的表情走一走。十年戎马心孤单，我退隐江湖归深山。如果有天你难堪，我挂帅出征在扬帆。既然疆场你已输，我还怎能继续哭？召集三千勇者赴我血洗青鸾岛皇都。北斗七星八卦阵，忘却红尘爱或恨，爱或恨被情困，只因心中太苦闷。风云变幻天地般，嗜血魔剑破天翻。名利与我有何干？我早已退隐归深山。一天两套另类词，不管对错值不值。为了在我辉煌时，我犹如骏马在奔驰。骏马奔驰多豪迈，另类呐喊多痛快。霸主君王者一代，巅峰另类从未败。另类踏枪破五关，直抵巅峰凌云山。麒麟咆哮魔虎欢，喊破三界的深渊。凤凰展翅龙摇摆，巅峰另类到呐喊。一生戎马把命改，江湖一切我主宰。燕雀立下宏图志，金戈铁马为优势。神殿出笼射天日，麒麟摇摆凤展翅。凤展翅龙摇尾，神雀烈焰斗厉鬼。仙人指路向西北，出征挂念佳人美。久别战场问仙梦，愧疚四海为心梦。为救荣誉挥刀刃，如今名利不再问。满城风雨半城沙，血色染红水中花。战场厮杀要镇压，无悔争于王者家。